正月初一头前日，家家户户过新年，街头巷尾闹彩彩，炮声响连天，七个隆咚锵咚锵，炮声响连天。姑娘过年真欢喜，穿着新鞋甲新衫，全身打扮真美丽，是要倒位去？七个隆咚锵咚锵，是要倒位去呀？查某囡仔伊，你要送哪里去呀？秋秋年未见笑，人甲你也无熟悉。要去倒位，哪有你的代咧？我的同学算袂了，男朋友嘛有几千，请你唔通乌白啉，我要去拜年。七个隆咚锵咚锵，我要去拜年。虽然拜年真要紧，不过时间真宝贵。我有汽车在那边，愿意送你去。七个隆咚锵咚锵，愿意送你去呀。查某囡仔伊好不好？敢好势啊！不要紧啦。看伊的人真英俊，态度又搁真温顺，出门家己有汽车，实在太大办。七个隆咚锵咚锵，实在太大办。新年相逢好头彩，姻缘也是天安排，已经将前做朋友，欢喜过新年。七个隆咚锵咚锵，欢喜过新年。